首先我们一定基于公众熟悉，在情感上会比较有一些共鸣。这些年不管是我们团队还是我们京剧业内的同行，都在做跟诗词创作表演有关的事，我们就选取了我们认为观众反馈比较好，觉得演出过程当中比较有一些心得体会的作品。一方面就是你一出口他就能听懂，虽然有一些字幕的辅助，但是总体来说观众的这个熟知的程度还是很重要。有一些是原创，根据这个字音字韵进行重新的创作跟配器，还有一些呢是念白，因为念白也是京剧歌唱的一部分，还有个呢就是有伴奏的配器的这个原创的作品，这个多方面的结合起来的这种形式给大家看起来应该是比较有新意的。当然会有一些变化，但这个变化一定是基于梅兰芳先生创立的那一些代表作。今天这个演员的演绎一定是在梅先生的创作的基础上，由梅先生的弟子再传再传，一直传到现在。所以大家对于像这样一类比较脍炙人口的剧目，大家的这种熟悉的程度是可想而知的。它应该是一个变化的过程，因为梅兰芳先生当年访日的时候演天女散花，我们现在没有人看到啊。虽然有很多影像的记录、图片的记录，也有文字的记录，但终归来说它是一个离我们已经一百年的事。我觉得这个京剧呢，作为中国戏曲的代表，一直在不断的创新、不断的发展、不断的融合学习，因此到今天我觉得我们有这样一个机会，反观我们当年京剧在最鼎盛时期面向全世界表演自己的这个艺术的时候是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其实现在年轻人的选择是很多的，可以看电影，也可以看演唱会，可以玩游戏，可以阅读，可以旅行，也可以听戏。但是不管怎么样，大家都知道京剧代表中国的戏曲，它是美的，它是有生命力的，但是可能和今天的人的生活的有一些距离。没关系，慢慢来，我们一方面培养，一方面也要等待逐渐逐渐有更多年轻人开始喜欢关注这个艺术。我们其实现在也做了很多不同维度的推广跟传播，比如说像今天这个，它的主体是诗词，看到专家在解释诗词，解释这个历史的背景，同时可以看到一个鲜活的舞台形象，这是一种文化层面的围绕阅读这个主题来做。那比如大家现在知道就是很碎片化的时代，要想办法比如说几分钟就可以把一个故事讲给大家听，或者说我们在一些节目当中把京剧的表演掰开了揉碎了，让大家更多的人来接近。